好，带大家来关注目前中台杨柳的最新动态。那我们先从现在这个三仙台的即时影像来看到，好，你看呢，其实刚刚都还有点转圈圈的状况，因为现在呢，在台东来说，目前是风强雨骤的，尤其浪高已经有一定的高度，所以呢，请大家真的不要到海边去活动。那你看到现在呢，这个风雨已经有了，这个雨水呢打在镜头上，所以你看起来才会比较的模糊。好，目前呢，我们关注到台风的动态，来看到呢，其实杨柳在今天的清晨6点的时候是已经触陆了。那么气象署也针对现在呢发布了海上跟陆上的台风警报。目前台风强度已经达到了巅峰，而且它环流结构非常的扎实，预计会用这样的强度维持到登陆的时候。那现在在兰屿跟绿岛已经出现有14级的阵风，预估在中午左右就会从台东这个地方来登陆，到时候台东的风力会再更上1级。目前中心位置呢，就距离我们已经非常接近了，在100公里以内，在台东的东南方90公里处，前进的方向呢，每小时29转32公里的速度，向西北西方向在前进。近中心目前最大风速每秒43公尺，相当于14级风，瞬间的最大阵风每秒53公尺，相当于来到16级风。那7级风的平均暴风半径目前还是维持在180公里，10级风平均暴风半径也有60公里。好，看到呢，现在基本上呢，半个台湾都是要笼罩在整个暴风圈。那因此呢，陆警的范围就是有花莲、台东，甚至呢看到苗栗以南整个地区，还有澎湖、金门都纳入陆警范围。至于海警的部分，在台湾东半部的海面，还有巴士海峡以及台湾海峡都是在海警范围。所以呢，如果在这个地方来从事作业的船只，一定要多加的留意了。好，我们从这个杨柳台风的路径前势来带大家关注。今天呢是这个台风影响最剧烈的一天，但是这个杨柳呢，它来得快，去的也非常的快。今天中午左右就会从台东，好，甚至到恒春半岛这个地方之间来登陆，而下午呢就会穿越南台湾的上空，傍晚就会从台南沿海这一带来出海，然后持续呢往福建的方向来前进。从今天深夜到明天清晨，就会逐渐离开台湾附近的区域了。而在今天深夜过后，台风远离，那风雨就会快速的缓和下来。这个台风呢，刚刚说它来得快，走得也快，所以它影响我们的时间大概在10个小时到12个小时左右。不过呢，从这个午后到深夜，大家不要轻忽。好，我们从这个定量降水6个小时的预报图，我们带大家来关注。其实呢，在今天上午，随着暴风圈已经逐渐笼罩在花莲以南，还有会从这个苗栗以南的陆地来笼罩来讲，看到呢，迎风面呢东半部的风雨已经是逐渐的增强，同时呢，在西半部的沿海，甚至呢在离岛的外岛的澎湖地区，风势也会逐渐的增大，而看到呢南部地区也会有阵雨或是短暂阵雨出现。那从下午呢，台风已经登陆，到了傍晚呢，中心刚刚说过穿越了中央山脉的南段，逐渐移到西南部的上空。这个时候台风它的结构在重整，所以呢预估要特别提醒的就是嘉义以南的地区，甚至呢还有澎湖，风雨会逐渐的转强。尤其要注意的就是台风过山结构重整的时候，会引发非常强烈的云雨带，那么有机会为南部带来非常强劲的风势以及豪雨，要特别的注意。而在这个晚间到了深夜，看到呢这个台风渐渐的要远离，准备要往福建方向前进的时候，到时候呢风雨的部分就会减少了，甚至到了明天的凌晨左右雨势也比较的趋缓了。好，我们看到呢从陆上强风特报要特别来提醒，在今天台风最接近的时候，就是中午前后到下午这段时间，杨柳台风登陆之后呢，会逐渐向中央山脉以西的这一侧来移动。好，那在中央山脉以西这一侧，看到呢风势上，兰屿、绿岛、花东来说，它的风势非常的强劲。同时呢，西南部的风向转偏西，那包括呢在下半天，云林以南的风势也会开始起来。还有另外就是我们沿海风势也是有的。那傍晚的时候，澎湖也要特别的留意。好，那所以呢，这个气象署已经预测到了，包括呢兰屿、绿岛还有台东这个滨海沿海地区，最大阵风可以达到16级，还有在澎湖
湖也可能会来到14、15级，所以提醒在这个地方要特别的注意，该绑好的帆布啦、招牌一定都要固定好才行。那看到在台东跟这个南花莲中心的地方，靠近台风中心会登陆的地方，风雨最为剧烈，所以提醒大家务必要多加的注意。我们再从这个降雨的重点帮大家来整理一下。透过时间来区分，在今天中午之前，台风中心准备要登陆台东。那看到其实，在花东南部山区已经有一些雨势了，有豪雨的出现。而在这个中午到晚间，好来说，台风中心已经慢慢的过山，傍晚呢就会从嘉义、台南的这个沿海来出海。那到时候呢，嘉义以南的地区降雨会比较持续，可能会有6到8小时。至于云林以北呢，平地的部分是还好，但是山区的降雨也是会有的。而在今天的深夜到明天的清晨，台风呢登陆到了福建，那到时候强度会转弱，整个降雨的情况就会明显的缓和。另外要再来整理的就是关于风力影响的部分，在今天中午，台风呢会从台东这里来登陆，那到时候花莲南部以及这个台东，等于说是在台风中心眼墙的附近，所以呢阵风是非常的强劲。我们刚刚已经有特别提醒，可能会到16级的阵风。而在今天中午过后，台风中心过山，穿过了这个越过中央山脉，那么嘉义以南的风力会逐渐的增强。至于大海北地区还有东北部沿海，因为受到了地形影响，也会有强阵风出现，整个风力会在今天深夜之后明显的减弱。那要告诉大家的是哦，幸好这个台风离开之后，太平洋高压会马上接手影响台湾，所以呢预估就会慢慢恢复以午后雷雨为主的天气形态。不过要提醒，在这个中南部可能也还是会有午后雷阵雨，所以提醒大家，这个台风虽然是走得快，来得快，走得也快，但是呢，包括在这个东半部地区还有南台湾，一定要留意带来的强劲风雨。以上是为您掌握到的这个中台杨柳最新动态。偷偷告诉大家，我最近发现了新法宝 Royal Face 逆时奇迹系列，它有活肤露、全效精华，还有精华霜。尤其我皮肤比较偏干，所以我非常的注重保湿。保湿做得好，肌肤自然丰润。提亮肤色更年轻，抚平皱纹超有感，而且气色变好。用心保养，每天都更美一点。美吧。